大家好，这个教程呢是想和大家一起来看看我是如何备份家里面的照片和文件的。使用的 NASA 呢是群灰系统，我用的是黑群灰洗白，大家也可以用正常的群灰系统，也是一样的。首先安装完群灰系统以后呢，在套件中心中，我需要去安装Moments 和 Photo Station。这两个软件安装的时候呢，会提示你安装 Driver 这个软件。新版的6.2以上的群晖系统中呢，引入了 Driver 这个软件。这个软件可以很好的管理和共享你所有的文件。这里面首先我先说一下这个文件。刚开始用 NASA 的时候，可能对文件的系统比较混乱。看一下我的 Fire Station，在这个 Station 里面呢，是有 Home 和 Homes，还有我自己建立的 Photo Station 建立的 Photo 这样三个文件夹。其他这个 NASA 什么的，这个是我自己建立的，不用去管它。在 Home 文件夹中有一个 Driver 的文件夹，双击这个 Driver，你能看到这是我 Driver 文件夹里面的文件。在 Homes 文件夹里面有两个用户，分别是我的用户和我家里另外一部手机的用户名。那么在这个包围里面，依然可以看到 Driver 这个文件夹，里面依然是这些文件。实际上，Home 和 Homes，它两个里面的 Driver 这个文件夹是内容是一样的，只不过 Homes 里面是包含了所有客户的文件，Home 你只能看见登录的这个名字的人的文件，也就是它有一个多用户的一个管理模式，它两个是共享的，并不是说 Home 和 Homes，Home 会占用 Homes 的一个空间，并不是啊。然后我们再来着重讲解一下 Photo 和 Photo Station 和 Moments 这两个文件呢，非常这两个软件呢，Photo Station 是一个比较老的群灰的一个系统一个文件了。Moments 呢是比较新的，Moments 的好处呢，我给大家先展示一下。大家可以看到，双击点击这个 Moments 就会打开这个，在这里面可以看到很多的主题，它会自动的展示你自动的搜索你的照片，并且被你照片进行人脸识别，然后同时可以看到这是识别出来我这2万多张照片的人脸识别，识别率还可以，然后。同时呢，它还可以对照片进行按时间轴的排序，这样其实是很方便的来浏览你的照片。大家可以看到右侧这个时间年份还是挺好看的，但是这个 Moments 有一个缺点，大家可以看到我 Driver 文件夹里面也有 Moments，它也有 Photo，这是用手机端 Moments 自动备份的 Photo，它的文件夹里面呢，文件比较混乱。而且它在 Moments 自动备份的时候，会按日期来备份你的照片，也就是在每一天，比如说你一年有365天，那 Moments 就会出现365个文件夹。其实这是很不方便大家来管理的，同时每一个人的 Moments 之间其实是并不互通的。你像我家有2部手机，所以就会产生这样的一个情况。这是我现在的情况，手机一和手机二都想备份到 NASA 线，但是还想让它很规则的备份，所以在这里面我使用了 Photo Station 这个东西。Photo Station 呢，在手机端叫 DS Photo，在手机端安上这个软件以后，它可以选，它会在你的 NASA 中自动建立一个 Photo 的文件夹，在这个 Photo 的文件夹下，你可以自己去命名你所要把你手机文件备份到哪个文件夹里面。比如说，我的手机就备份到这里。那么这里面的所有的文件是没有分文件夹的。那这个时候，这个 Photo Station 备份上来的文件怎么让 Moments 来自动的识别呢？那这里面就有一个 Driver 的一个共享的一个概念。在 Driver 的控制台中，我们可以打开 Driver 的控制台。Driver 的控制台里面有一个团队文件夹，大家可以看到，团队文件夹就是指的你可以让你所有能够有权限登录 NASA 的这个人去看到这个文件。在这里面，我们选中我刚才用 Photo Station
这个建立的这个 Photo 的这个大的文件夹，大家可以记着里面是有很多小的我自己分类的照片的文件夹。在这个 Photo 里面啊，我们可以用这个启用，看我可以用停用，也可以用启用，显然它是启用的状态。那启用以后，这个 Photo 这个文件夹就变成了 Driver 里面的一个团队文件夹。然后在 Moments 里面，因为 Moments 实际上是在 Driver 下面的一个子的一个软件，在 Moments 这个位置可以看到我的照片库和共享照片库这两个位置。我们点我的照片库，这就是我这个人名下面的照片库。这其实并不是我想要的，我想看见所有人的照片，所以我这里面选择共享照片库。那么在左下角的这个设置的位置，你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设置，在这里面有一个共享照片库，这里面有启用共享照片库，启用了共享照片库，第一次进入的时候需要点击一下这里，去启用共享照片库，启用以后它就会，自动的去搜索 driver 里面共享的这个文件夹，也就是团队文件夹。那么我在 Moments 里面启用了共享照片库，这个照片共享照片库会自动访问 Driver 里面的共享文件夹下的这个 Photo 的文件夹以及我的文件。那么 Photo 文件夹里面就是我用 Photo Station 上传上来的，这是 Photo，是用 Photo Station 自动备份过来的，我的按文件夹所归类的这样的一个照片。这就实现了，我可以自主的去管理我照片上传的这个文件夹，同时还使用了 Moments 的这个特别好看的这个相册的功能，它可以按人物啊、按主题啊进行 AI 识别的这个功能啊，还有视频，还有最近添加啊，这就是我现阶段用手机一和手机二分别用自己的用户名。被用 Photo Station 在每一部手机里面都装了 DS Photo 这个软件，那么 Photo Station 自动把文件按我自己所需求的文件夹备份到我的 NASA 上，实际上是备份到我 NASA 下 Driver 里面。那么备份到 Driver 里面，然后由 Moments 来访问 Driver 来实现整个文件照片的存储和这个共享。同时，在手机端，每个手机端还可以装 Moments 这个软件，那么手机端也会有这样的主题和人物。它随着你的照片的上传越来越多，你这里面的这个内容就会越来越多。这里面有一个坑，如果你是黑群晖系统，我因为一直使用的是黑群晖系统，如果是白群晖系统，我没用过。如果是黑群晖系统，在装最新版的 Moments 的时候，会看不到这个主题，主题里面只有儿童，剩下所有的都看不到。这是我在安装的时候碰到的一个坑。那么我们一会儿我可以跟大家再简单的说一下。总之是有一个方法，把 Moments 里面一个 AI 识别的文件，新版的 AI 识别文件，把它替换成旧版的 AI 识别文件，就可以达到这一点，也就是 Moments 这个程序是最新版的，但是它里面的 AI 识别软件是旧版的，它就可以全自动的来识别了。好，今天的这个暂时就先讲到这里，下次我和大家再一起看一下我是如何备份我电脑上的文件的。